广志只是去一趟自助洗衣店，居然被店员逼着他自己洗袜子，不仅脚臭，还要被人羞辱一番。难得赶上个周末，原以为能在家轻松宅一天，结果天公不作美，外头竟然下起了雨。小新刚想问爸爸去哪玩，广志说这种天气就安分点在家待着最好。可这份安逸没维持几分钟，美伢就下达了任务，去自助洗衣店把脏衣服处理掉，那里有烘干功能，雨天再适合不过。广志一边顶着雨出门，一边感慨结婚后好像就没再踏进洗衣店。一进门，广志被洗衣店的规模惊到了，还有停车位，早知道就开车了。他刚准备投衣服，就被一个突然冒出来的男人吓了一跳。对方自称老孟，是这里的使用指导员，热情的想教他怎么操作。广志嘴上说自己经验丰富，结果一眼竟分不清哪个是洗衣机，哪个是烘干机，当场出糗。老孟指着一台滚筒机说：“这个连棉被都能洗，功能强大。”随后帮他打开盖子，准备放衣服。广志正打算迅速洗完赶紧回家，小新却突然问起旁边那台奇形怪状的机器。广志一看才发现那是专洗球鞋的。正当他想不管那么多直接开洗，老孟伸手拦住：“衣服得先分类。”广志一听就烦，觉得麻烦的要命，但老孟很坚持，说有些衣服会掉色，不能乱混。他一边分拣一边侃侃而谈。美伢平常也会这么做吗？妈妈都是把衣服全部丢进洗衣机里，然后按下开关呢。我想也是。突然鼻子一皱，动作一顿，随即戴上口罩，全副武装。广志一看，正是自己的臭袜子。老孟坚决不让进洗衣机，说这种生化武器要先手洗除臭。这样的东西你也打算要放进洗衣机吗？就是因为很臭，所以才放进洗衣机里洗干净吧。两人一来一回争执起来，袜子更是不偏不倚飞到旁边顾客的桌上。老孟赶紧示警，请大家暂时避难。最终广志还是服软，只能默默把袜子清洗干净。好，这样可以了吧？哎呦，还不行，还完全不行啊！好在这场闹剧平息后，洗衣流程终于进入正轨。正巧这时大婶走了进来，原来他也是这家洗衣店的常客。他对老孟说了句照老规矩来，就提着包去买东西了。广志一脸疑惑，老孟解释说，大婶每次都用全托服务，衣服交给他，他负责洗烘和叠整齐，甚至还可送货到家。广志听完满脸惊叹，没想到洗衣店已经卷成这样了，服务比饭店还细致。广志这天可真不容易，本想趁家里清静让儿子帮踩个背放松一下，结果一不留神被小新踩到了命根子上。美伢出门买菜，顺便带走了小葵，只留下广志和小新在家。广志累得只想躺平，可小新精力旺盛，贴着他像块粘豆腐。为了图个安静，广志只好装作要陪他玩动感超人，但提出直眼人质，全程被棉被裹住，动都不用动。他刚躺下就等着闭眼入梦，小新却犯了难，棉被包太严，英雄根本没法救援。小新灵机一动，直接扑上去，一把棉被卷开，人质成功获救，但广志裤子也差点一起被拽下。刚从险境脱身，广志还没缓过劲，小新就启动了第二关卡。这次他塞了个闹钟当定时炸弹，跳到广志背上说要拆弹。广志本想拒绝，却发现这踩起来太舒服了，干脆主动申请再来一组。于是高跟战靴模式上线，广志赶紧制止，这一脚下去还了得。小新的技艺再次升级，踩得有板有眼，节奏分明，堪比专业技师。结果话音未落，一脚精准踩在脊椎上，广志当场被弹了起来，脸都变形了。但看在亲儿子的份上，只能忍着疼叫他往两边踩。爷俩一边踩一边演，玩得不亦乐乎。等小新累了想歇会，广志却舍不得，非要他继续。他干脆跳起光屁屁之舞，谁知最后一旋脚没收住，一脚踏进雷区，广志当场破音，全无回响他的惨叫声。小新虽觉有点可怕，但觉得踩背任务圆满，便又兴致勃勃地提议玩超人大战。广志疼得躺都躺不直，只能劝他先去吃点心缓缓。结果刚闭眼，客厅就传来咔哧咔哧的咀嚼声。小新还贴心地给老爸送来一块点心，但那掉得满被子都是血。广志只好坐起来收拾干净。虽然被赶开了，小新还是捧着果汁过来询问要不要喝一口。广志真的绷不住了，严肃宣布他要睡觉了。小新也难得乖巧，表示不再打扰他。可广志刚闭眼，小新就在一边磕磕绊绊地念起故事书，读得断断续续，让广志心烦到极点，一把抢过书。不对，怎么会是我念给你听？不用客气，请继续念吧。啊，真是的。他边念边后悔，结果念着念着，小新也乖乖钻进被窝，慢慢闭上了眼睛。等美伢带小葵回家时，父子俩已经并肩躺在床上，睡得像两条晒太阳的咸鱼。找出怪人绝育吧！双叶幼儿园即将举办游园会，向日葵班要表演桃太郎。风间提议道具必须真实，观众的眼光可不容糊弄。小爱一听，直接表示要请好莱坞团队设计舞台，甚至让黑鸡准备联系。吉永老师赶紧制止，说没必要搞这么大阵仗。风间自告奋勇出演主角，小新当场夸他帅得不行。随后大家开始做道具，风间忙得不可开交，小新却光着屁股喊他，还嚷嚷要几倍丸子。风间无奈说不干活的孩子没资格吃，小新立刻甩锅，说工作都让正南干了。正南当场无语，小爱笑着说几倍丸子交给他办，随即喊黑鸡。很快一架直升飞机直接降落在幼儿园，小爱果然用超能力搞来了几倍丸子，同学们羡慕的眼冒光。小新迫不及待尝了一口，连连称赞味道不错，还说如果有抹茶就更完美。小爱一听又想安排，结果刚让黑鸡拿起电话就被吉永老师叫停，并让大家一起吹气球。
郑南拿了个绿色气球，憋得脸通红，结果还是吹不起来，差点把自己憋晕。小新和阿呆也在努力，阿呆的气球没大，鼻涕泡捣鼓得很圆。吉勇决定亲自示范，告诉大家气球要先揉拉一下才好吹。小新竟揉起自己的脸，气球居然真的被他吹了起来，但很快气反弹回嘴里，他被呛得满脸通红。吉勇只好亲自上阵，叮嘱大家把气球口扎紧。可他显然高估了孩子们，第一个气球被小新放跑，第二个刚吹好，又被小新脱手飞走。吉勇一个接一个的吹气球，盒子里的气球明显减少，他自己也开始感到疲惫，眼看快没气球了。吉勇扭头一看，差点崩溃，小朋友们全都没扎口，气都跑光了，一盒气球得重新吹起。吉勇叹着气说吹气球很辛苦，小朋友们连声道歉，可无奈吉勇还是得接着干。气球吹好后，吉勇问谁愿意负责扎口，风间立刻自告奋勇说要为大家做示范，他认真扎好一个，得意的让大家看，可没人搭理他。风间尴尬的想找地缝钻，风间忽然看到一个大气球，过去一拿才发现那竟是小新的屁股。风间当场怒斥小新注意举止，小新吓得连连后退，一屁股坐在气球上，气球顿时连续爆裂，声响像鞭炮，吓得路过的大人以为发生枪击。园长闻声急忙赶来，表情严肃，吓坏了路人。可没想到小朋友们从中找到了新玩法，争先恐后的压气球爆响。妮妮觉得刺激，郑南也想试，结果被气球震得哇哇大哭。好不容易吹好的气球瞬间全炸，吉勇无奈到想哭，园长却安慰说小朋友们开心就好。然而意外发生，两辆警车突然开进幼儿园，警笛声刺耳，警察气喘吁吁冲进教室，质问园长刚才是不是有枪声，还让他放下武器。园长完全懵了，正准备解释，小新凑上前问老大发生了什么事。警察一看惊呼这是老大，立刻表示要逮捕他。园长急忙解释自己是园长，可警察根本不理会，连吉勇也一脸茫然。每到夏天，小新的困扰恐怕很多人也经历过。美伢临出门时交代小新照顾小葵，尽管他百般不情愿，但在老妈的权威下只能照办，确认门已反锁，屋内安全。小新看见小葵安睡，内心顿时舒坦，终于迎来属于自己的清静时光。他迅速翻箱倒柜，找出美伢偷偷藏起来的小饼干，准备开启独享美味的时刻。就在这关键时刻，一阵嗡鸣打破宁静，一只蚊子不合时宜地闯入了战局。小新试图挥手驱赶，奈何蚊子根本不配合，一直围绕在耳边盘旋，彻底扰乱了他的兴致。看蚊子屡屡挑衅，小新一跃跳上桌子，决心给他点颜色看看。伺机而动，一掌拍下却扑了个空，反倒把饼干打得四散飞舞。他连忙捞救残骸，结果一个不稳，整个人差点摔倒，只得用膝肘撑地，姿势堪比体操表演。刚稳住身体，蚊子又在手背盘旋，接着他就重心不稳摔了下去。为了消灭这个讨人厌的对手，他已经没心情吃饼干，索性投入对蚊战争。不料蚊子直接飞往小葵床边，小新怒火中烧，奋力追逐，一路喊叫，吵得小葵坐起了身。眼见麻烦大了，他连忙哄他重新入睡，贴着耳边唱起摇篮曲。蚊子仍不依不饶，他一边哄人，一边还得继续追击，精疲力尽，好不容易把小葵安抚下去，蚊子却又盘旋而来，这次目标直指小葵。他眼疾手快，一掌击去成功扑到蚊子，却也把小葵惊得睁开了眼。更惨的是，小葵竟因为惊吓尿了一地，空气中迅速弥漫起异味。小新只好一边抱怨，一边手忙脚乱地帮他换尿布。期间蚊子还在他周围嗡个不停。等好不容易收拾完一切，小葵也再次入眠，小新却早已汗流浃背，精疲力尽。面对这场旷日持久的抗蚊大战，他忽然想起秋田爷爷家里的捕虫网，一种能彻底封锁蚊子的神器。尽管广志说那叫蚊帐，但对小新来说那就是夏日的救星。小新冲进厨房，从架子上扯下一个罩菜的纱网，打算用它来对付蚊子，却不小心把桌子搞得乱七八糟。他自认为这一招堪称驱蚊界的镇压神器，结果四处一看，蚊子早就没影了，屋内安静的可疑。小新立马得意起来，但整套操作下来，精力早已消耗殆尽，连吃饼干的心情都没了。片刻后，美伢拎着冰淇淋回家，原本兴冲冲的想与小新分享，刚踏进屋就被一地碎饼干惊呆，走进厨房，桌面乱成废墟，完全无法下脚。小葵在客厅地板上打滚，脑袋还顶着纱罩，玩得不亦乐乎。眼前这幅景象让美伢愣在原地，直到看见瘫睡在地的小新，脸上鼓起一个巨大的蚊包，还一副睡得香甜的模样。电话铃响起，美伢开始与好友通话，聊得正欢，耳边的嗡鸣声再次响起。她一边继续聊天，一边挥手试图驱赶蚊子，神情逐渐变得烦躁。此时的小新醒了，发现妈妈已经回家，随即投入蚊子追捕行动。他四处挥舞，试图结束这场缠斗。蚊子停在美伢的腿上，小新上前就是一巴掌，结果不偏不倚地拍在美伢身上，引来一阵惨叫。美伢面露尴尬，继续和电话那头的人应付着，小新则一脸无辜地继续搜寻目标，蚊子却早已飞远。夜晚，广志下班回家，看到母子俩满身抓痕，立即明白屋里发生了什么。洗澡时，他打算亲自解决这只惹祸精，正泡在浴缸中，蚊子便飞到眼前，他反复挥水无果，索性举起浴巾，以心带眼锁定目标，集中精力，全力一击，结果重重地打在自己要害部位，当场倒地不起。蚊子趁乱盯上他的胸口，留下一个醒目的大包。小新推门进来，看见广志胸前多出几个圆点，满脸惊愕。
夜晚，临近一家三口枕边各备武器，随时待命展开捕蚊行动。而最后解决战斗的不是爸爸，不是妈妈，而是还在地上爬行的小葵。他轻轻一抬手臂，一击致命，结束了这场持续一晚的混乱。相比之下，那些熬夜抓蚊抓到精疲力尽的大人显得格外讽刺。まだどこかにいるはずだ。五感を研ぎ澄ませ。ブラジャー。